现代台语版圣经撒母耳记上卷第19章。扫罗要求伊的囝约拿单甲所有的官长着杀死大卫，毋过约拿单真意爱大卫，就甲大卫讲：我的老爸想要杀你，你着说字。明仔早起，你去米点秘密的所在，我会去野外秘密的所在，徛伫我的老爸身边，甲伊讲起你的代志。我若知影甚物，会甲你讲。约拿单对伊的老爸替大卫讲好话，讲：请王毋通伤害你的仆人大卫，因为伊毋捌伤害你，伊所做的拢对你真有帮赞。伊捌冒性命的危险，杀死迄个非利士人。上主有互以色列人得到大胜利，这个代志你拢知，嘛真欢喜。呾是安怎王无缘无故要杀大卫，留无辜的人会会得罪上帝？扫罗听约拿单的话，就记永远的上主咒詛：我袂杀大卫。约拿单叫大卫来，将这一切的经过拢甲伊讲。约拿单带大卫去见扫罗，大卫就继续侍候扫罗。战争搁爆发，大卫出去甲非利士人交战，甲因彻底拍败，因就逃走。有一日，扫罗坐伫厝内唱念夜唱，对上主遐来的歹神搁临到伊。迄时大卫在弹琴，扫罗用枪射大卫，要甲伊钉伫壁呢。大卫闪开，迄支枪插入壁呢。迄暝，大卫逃走离开。扫罗派人去大卫的厝监视，按算透早要甲伊杀。大卫的某米甲对伊讲：你今暗若无逃命，明仔载一定会互人杀死。米甲就对窗仔甲大卫擂落去，伊就逃走去米。米甲用家族神像下伫面床，用山羊毛砍头壳，用外衫甲伊夹底。扫罗派人去掠大卫，米甲甲因讲伊在破病。扫罗搁派人去，一定要看到大卫讲，连面床煞扛来我遮，我要互伊死。使者入去，看到面床有家族神像，头壳砍山羊毛。扫罗对米甲讲：你是安怎骗我，放我的对敌逃走？米甲应讲：伊甲我讲放我走，若无我要甲你杀死。大卫逃走去拉玛见撒母耳，将扫罗对伊所做的代志拢甲撒母耳讲。伊甲撒母耳就去住伫拿约。有人甲扫罗讲，大卫伫拉玛的拿约。扫罗派使者去掠大卫，因看到撒母耳做头带一阵先知入神讲话，上帝的神临到扫罗的使者，因嘛开始入神讲话。有人将这个代志甲扫罗讲，伊搁派使者去，因嘛入神讲话。扫罗第三遍派使者去，因嘛入神讲话。后来伊本身嘛去拉玛，到西谷的迄个大古井遐，问人撒母耳甲大卫伫倒位？有人甲伊讲，因伫拉玛的拿约。扫罗就去拿约，上帝神嘛临到伊，伊哪行哪入神讲话，一直到拿约。
伊甚至脱衫，伫撒母耳的面前入神讲话，规暝规日脱体倒地，因为安尼人讲，连扫罗嘛做先知哦。